好疼。阿罗，他们看见我了。阿洛，我抱着你睡可以吗？这样你就不会着凉了。你能认识吗？你会和带我去吗？你是谁呀？怎么一个人在这里呢？你是小哑巴吗？你怎么不说话呀？嘿，小哑巴，记住啊，我叫阿路，以后我要是被养父打死了，你记得来帮我收尸啊。阿路，喂，小哑巴，喂，小哑巴，阿路，你终于来了，我等你很久了。对不起，是我不好，让你等了那么久。阿洛，没事吧，阿泽？阿洛，还好你在我身边。傻瓜，我当然在你身边啦。玉子，七日了，你也该清醒了。嘘。我的阿路睡着了，你不要吵醒他了。他死了，他已经死了整整七日了，再过几日他的尸身都会腐烂的。他没有，他昨日还跟我说话了，他现在只是睡着了。南玉子，你能清醒点。我说什么？你再好好看看他，他有没有呼吸，有没有心跳。玉子，别在自己气上。没死，他没死。就让他好好安息吧。你走，你给我走啊，阿鲁！阿鲁，我找了你整整十五年，找了你十五年，这次你别再想离开我了。